皆さん、こんにちは。私はヤスです。上期的影片，我们讨论了我对于11.0版本地心之战的一些看法。除了开倒车的大秘境呢，我认为这个版本总体来说做的还算是不错。但玩完之后，我心中不禁产生了一个疑问，就是这款游戏真的还可以再撑10年吗？地心之战虽然是暴雪这几年我认为做的相当有诚意的资料片，但我也必须很诚实的讲，这也是我玩到现在第一个难以燃起我魔兽魂的资料片。或许是我上了年纪，再过个7岁也要进去当大法师了，也有可能呢是8重绳子真的太色了，让我成为双管齐下的网游渣男。但作为一个从小玩魔兽到大的玩家，今天呢就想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对魔兽这个 IP 未来的一些看法，以及现在的魔兽世界到底有哪些解决不了的问题。没关系啊，暴雪他们这一集没有给我封口费，所以我可以尽情的讲。那我们先从我为什么会有这些想法讲起好了，因为我想赚流量本。因为在玩地心之战的过程中，我其实可以看到暴雪在游戏里做了非常多的新的尝试，以及在一些内容上呢是刻画的相当用心，像是新增了非常多即时演算的过场动画，来增加玩家的代入感。在野外场景的部分呢，更不用说，我认为设计的比很多3A 的开放世界游戏大作都做得还要更好。你要说现在的魔兽制作组对他们的游戏没有热情，我是绝对不认同这个说法的。因为如果是这样的话，他们也不会想帮每个职业都设计好几种玩法截然不同的英雄天赋，而安排各种以前从来都没有过的新活动，来吸引新老玩家回国。但问题到底出在哪里呢？我认为现在魔兽世界的问题都是由各种方方面面的问题组合而成。如果说人有生老病死，那我觉得一款游戏呢亦是如此。从电子游戏问世至今，我们很少看到有一款游戏能够陪伴我们20年的时光。那魔兽世界就是其中寥寥可数的一位。这虽然是一件相当引以为傲的成就，但是它同时呢也带来了非常多的衍生问题。第一个呢就是游戏过于老旧的引擎，看着即时演算动画里角色粗糙的建模和生硬的表情，真的是时时刻刻提醒着我的确是在玩一款已经20年的游戏。因为即便开发组他们构思出了非常多酷炫精美的过场动画，但是受限于游戏古老的引擎，他们能呈现出的效果真的非常有限。有渲染过的倒是还行，没渲染过的，我真的觉得有时候还不如玩家自己制作的 MND 爱情动作片。卡加斯跟伊瑞尔那集有渲染过，所以看起来还行。但碍于成本，暴雪不可能把每个过场动画呢都做成渲染的，所以光这点就会大大降低游戏的代入感。我身边呢就有非常多年轻世代的玩家对魔兽世界很感兴趣，但碍于游戏过于老旧的画面和月费制的机制，迟迟没有入坑。因此我认为这点对游戏来说呢是一个不可逆的巨大硬伤。那紧接着对一款20年的游戏，可想而知它的内容量到底有多大。现在玩魔兽世界就好像在看藤不会老师的 SOE458 一样，明明有1个小时有58分钟的时长，但大部分的中老年也只能从中体验5分钟的内容。魔兽世界推出至今，加上本传，已经累积了超过12个资料片的内容了。这时候试想一下，如果你是一个最近才加入的新玩家，那么你要如何面对这排山倒海而来的内容呢？所以现在大部分的玩家基本上都是跟着主线剧情快速升满等，然后就去打大秘境，直接玩中期内容。这虽然在现代看似是一件很稀松平常的事，但对于一款有着丰厚底蕴的 RPG 游戏来说呢，这其实有着非常大的问题。想象一下，一位完全没有接触过这款游戏的新手，从新手村出来后呢，就莫名其妙的被丢到一个巨龙群岛上。那他上来之后呢，自然也对那些我们习以为常的各个角色非常陌生。干这个黑龙军团、红龙军团是三小，我才不是为了联盟、为了部落吗？怎么变成玩虚龙高手啊？但当他玩完这个内容后，最多可能就是记得，原来当红龙女王可以不用穿裤子。那当他好不容易练到70等之后呢，又有一帮他从来没有见过的人突然跳出来跟他讲，艾泽拉斯说要我们进去一下，因为他快满出来了。此时一脸懵逼的新手心里冒出了更多的疑问：为什么一颗星球不仅会说话，还会满出来？当问完之后呢，游戏不仅没有回答他，紧接而来的是更多的疑问：什么是泰坦？什么是古神？谁是麦格尼？为什么暴雪要一直拍萨拉塔斯的脚？为什么又有一把剑插在这里？而且那个缝缝的形状呢，还长得跟某种色化的海鲜食材特别像。只能说魔兽世界可以说是我这辈子玩过世界观最庞大、
设定最细腻、代入感最强的游戏。但很讽刺的是呢，对于后面才加入的玩家来说，这可能是他们这辈子玩过代入感最差、剧情人格分裂、流程呢又最魔幻的游戏。更不用说这款游戏又有非常多的内容，还有一些装备是需要你到以前的资料片才可以解锁的。最好的例子呢就是职业坐骑，我觉得一定有一大堆后面才加入的玩家根本就不知道有这个东西，除非你有玩过 7.0， 不然这个游戏从来就不会跟你提一点。解锁的条件呢又非常的苛刻跟冗长，游戏内容过于臃肿，再加上缺乏合适的引导机制，它所带来的结果就是入坑成本过高，流程碎片化，游戏变得难以亲近。新玩家就算加入了，对于自己玩的东西呢，通常也是一知半解，所以到最后也只剩下老人在玩。那这里可能有人会说，那我就打打大秘境 PVP 就可以啦，我干嘛要去理这些东西嘞？但我相信一定有很大一部分的玩家，尤其是主流人群之所以对魔兽世界产生兴趣，就是被它庞大的世界观、剧情以及出名的各个英雄角色吸引而来。现在这样的情况呢，我觉得是越来越难留住这一部分的玩家。而且就游戏性来说呢，我觉得魔兽世界放到现代也还是有不小的问题。游戏太难太复杂，先暂且不论，光它这个玩法，老实说其实就有点不合时宜。魔兽世界的操作模式，我们民间俗称叫做 Tap Target。为什么叫做 Tap Target 呢？因为在游戏中，我们要与任何目标实现互动时，我们都需要透过用滑鼠选取目标，或者使用 Tab 键切换目标，才能与目标互动。虽然很讽刺现在全世界最多人玩的2款 MMO 魔兽跟 FF14 都是采用 Tap Target， 但我想这也是为什么 MMORPG 如今只剩下中老年人在玩的原因。现在随便一款能够在手机上运行的 RPG 游戏，基本上都是直接采用 Action Combat， 而一款每个月要缴月费，还要买资料片，甚至只能在 PC 端游玩的游戏，还是采用这种20年前流行的操作模式。你说年轻人看了不嫌弃才怪。更不用说在这种操作模式的限制下，其实游戏能做出的玩法呢是相当有限。虽然大秘境的玩法我觉得目前来说还算可以，而且呢我也认为这个模式的确是救了郑师傅的魔兽世界。但我认为即便未来暴雪把大秘境的难度调得再怎么理想，再怎么平衡，如果接下来的10年还是延续这一套玩法，你们接受得了吗？我自己肯定是接受不了的。现在光是原神这几个版本的玩法没有太多变化，玩家就怨声载道了。如果接下来的10年魔兽世界还是延续这一套玩法，没有变化的话，我觉得它一定会被时态给淘汰掉。而除此之外，我想提的还有一点，就是插件。作为一个活了23年但打了差不多20年游戏的躺平族，我的人生打过许多大大小小的游戏，而魔兽世界呢，是我其中玩过唯一一款除了 Minecraft 你还必须去安装其他各式各样的第三方工具才能正常游玩的游戏。为什么我今天花钱花时间玩一款游戏，我还要去安装一堆额外的东西，才可以获得正常人的游戏体验？照理来说，这不是游戏本来就该给我的吗？我知道这听起来很魔幻，但是在我们老玩家的心中，早是习以为常的事了。所以我现在就都干脆不装插件了，因为我想玩游戏，而不是被游戏玩。那讲了这么多，我觉得也是时候正式进入我们今天的主题了。为什么我觉得魔兽世界如果要在未来日益内卷的游戏产业生存下去，它必须要推出一个合理的续作？那这里我想用一个浅显易懂的例子来给大家举例。不是有句话是这样讲的吗？如果网军不是，如果希望有颜色，那它一定是绿色；如果 USB 有颜色，那它一定是白色；那如果中老年有颜色，我想那它一定是蓝色。那可能有人会问，主播那红色呢？红色呢？如果韭菜有颜色，那它一定是红色。我们这里把原神想象成1450，魔兽呢想象成 KMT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即便 KMT 呢在这几年推出了几只还不错的英雄角色，稍微挽回了一点颜面了，但是即便1450做得再怎么烂，放多少水 ，KMT 再怎么选呢，也还是选不赢人家。因为1450它不管是形象还是诉求，看起来呢都是一个更年轻、更有活力，也更有未来的政党。而反观 KMT 的形象，年轻人就算投了，一般也不太敢跟身边的朋友讲，因为怕被人家笑。那可能有部分中老年人也由于被这样的形象所感染，最后也投入进了1450的怀抱。所以1450的客群最后就囊括了年轻人、侧翼还有中老年，而会投给 KMT 的就只剩下中老年人，没有年轻人，最后就俨然成为了一个
被时代所逐渐淘汰的中老年政党。那同样，我们也可以看到，即便原神这阵子不管再怎么粗暴，更新再怎么敷衍，但所谓年轻就是力量。人口总数不仅吊打魔兽世界，甚至有些中老年人看了一眼越抱越紧的西女王，又看了一眼甘于的椰羊奶，最后呢，也情不自禁的加入了这个大家庭。而反观魔兽世界，即便更新了许多优秀的版本，策划出了许多让人耳目一新的活动，但碍于游戏本身太过老旧，老的去，新的进不来，最终呢，也将变成一个乏人问津、没有未来的过气网游。而之所以会变成这样，我认为跟暴雪对魔兽这个 IP 的运营有很大的关系。同样都是游戏界鼎鼎大名的大 IP， 但人家宝可梦、Call of Duty、刺客教条、魔物猎人、最终幻想，甚至是中老年玩家最爱的暗黑破坏神，都可以把 IP 做到跨世代运营，吸引不同世代玩家前来游玩。但魔兽 IP 除了魔兽争霸过渡到魔兽世界的那段时光，在这之后似乎就没有了下文。虽然暴雪在这之后前后后推出了炉石战记、魔兽兵团等等游戏，是要来延续魔兽 IP 的寿命，但效果真的相当有限。拿炉石战记来说好了，我国高中班上就有很多朋友其实都有玩炉石，但是这些炉石玩家几乎都对魔兽世界产生不了一点兴趣。先是游戏性质差异太大，一个是斗智斗勇的卡牌游戏，一个呢是在虚拟世界扮演女性角色的线上游戏，再者呢是游玩平台的差异。虽说炉石战记可以在 PC 端游玩，但我几乎碰到的每个跟我同时代的炉石玩家，基本上都是在平板或者是在手机上游玩。而且这些玩家呢，甚至很多平常是根本不玩电脑游戏的。我想这也是为什么这些游戏没有办法像暗黑2重置版，甚至是暗黑不朽，能够把暗黑 IP 的热度带到一个新的高峰，再顺势照着暗黑4的现象级大火，收割一波韭菜。那你说那么简单的道理，难道暴雪不知道吗？我认为还真的有可能，他们是不知道的。正所谓当局者迷，就像有些大法师总是很纳闷，为什么自己年过30还是个母胎单身的处男，怀疑自己是不是条件不够好、不够帅、不够有魅力，于是便花大钱去找恋爱家教 Edward 学习约会技巧，立志要成为一只变异的螃蟹。殊不知真正的原因呢，是都已经到了30岁了，还是不知道要翻开来洗，鸡鸡太臭，女生闻了不敢靠近。看到暴雪不断的为魔兽安排各种大大小小的活动，和推出各种利于新老玩家的优化改动，老实说，作为一个老玩家，我内心还是很欣慰的，因为可以看得出来，他们是真心想要救这款游戏，想要 make Warcraft great again。但也许是差不多到了该壮士断腕的时候了。我原神最喜欢的角色是纳维亚，因为比起8重神子那种靠着出卖自身肉体来取悦男人的老妖狐来说，我更看重的是一个女人内在的价值，以及她会不会打炮。我认为，如果暴雪可以清楚看到魔兽 IP 的内在价值，并在世界之魂战绩结束，也就是 13.0 最后的泰坦后，顺势的推出一款以魔兽为蓝本的次世代开放世界 RPG， 或许这个 IP 还能在未来掀起一阵波澜。因为在我眼里，即便过了那么多年，玩过各种大大小小的游戏，艾泽拉斯还是许多人心目中第一名的幻想世界，而魔兽世界也永远是我这辈子玩过最好玩的游戏。我今年也已经23岁了，到了明年也要到加拿大落地生根了。或许王权没有永恒，世间万物也从非是亘古不变的，但我认为这份经典还是值得如星火一般，不分你我，世世代代的传承下去。或许开发一款 MMORPG 的成本非常高昂，也许接下来的几年，我还就会继续坐在这边玩着魔兽世界，各种空车，讲着各种会被黄标的干话。但我仍认为魔兽世界值得，也必须在这段转瞬即逝的历史当中继续流传下去。暴雪砍掉重练吧，现在还不算太晚，直接出第2代，好好做，以这个 IP 的粉丝规模，跟你保证绝对赚。那最后呢，也祝魔兽世界20岁生日快乐！一款线上游戏过了20年，1个月还能有800多万的活跃玩家，我只能说，你不仅是个奇迹中的奇迹，更是暴雪真正的摇钱树。只可惜你们家的主子目光短浅，一直把目光放在别的孩子身上，委屈你了。也希望你在未来能继续有不俗的表现吧，因为这样子，我这个频道才有可能继续做下去。那这次的影片就到这里，喜欢的话呢，记得帮我订阅；不喜欢的话呢，祝你鸡鸡太臭，交不到女朋友。我是亚斯，艾泽拉斯，我爱你；纳维亚，我也爱你。大家拜拜。